竹艺之美。刀郎的地阿塞，临近斗南镇的古坑乡，满山遍野，竹林密布。刺竹、麻竹、桂竹、孟宗竹蔚然成林。竹子在我们的生活周遭处处可见，影响层面实在太大了。现在我们就和您一起来看看竹子在早期农业社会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以及它是如何制作成那么多实用的家具。40年前，台湾百姓生活贫苦，日常生活用的各样器具大多以竹制品为主。当时竹艺加工行业相当兴盛，但随着时代的变迁，这项工艺也逐渐没落。如今要再找出竹艺加工的老师傅重现巧手，恐怕是打着灯笼也难找了。位于斗南镇建国一路田径场右侧外环道路旁的地嘎塞吴龙贤先生，可谓斗南地区竹艺加工的首席哦。因为当时国内经济萧条，国人所用的器物多半以竹制为主，如竹屋、竹桥、竹桌椅、竹床、竹筷，甚至于小孩子玩的竹蜻蜓也是用竹子做的。当时国外订单不断，供不应求的情形下，一再设法增添人手，所以那时的竹艺加工业就有很多的小型工厂。加上本身对竹子有些许的情感，就很自然地来学做这一门功夫。要制作一张竹椅，其实是要有一些对竹子的基本认识。现在就为您说明其制作过程。第一是要选材，依据所要制作的成品，考量竹子的粗细及软硬度，严格挑选哪一种竹子较好、较为恰当。例如，要做竹屋，就要挑选像孟宗竹那么粗的竹子才可以。如果要做一般的竹床、竹椅等家具，就可以选用桂竹来做。因为桂竹粗细刚好，适合做很多的小家具。这里的切片主要是手工切片，切片主要是做床面或椅面的部分。而手工切片的厉害在于它是混合切，也就是交错切法，使之不断裂。此处的稍弯也同时包含烧直，直接用瓦斯喷灯于要烧弯或烧直的地方加工即可。烧完之后的第一个动作就是浸泡冷水，使竹子马上冷却，以保持我们要的弯度或者曲直。吴师傅跟我们说，这里的榫接分为两种，第一种是一边预留小孔，一边预留接头，如插座与插头。第二种是都不预留，直接在要加强的地方用木条或藤条直接插进去做加强，使之牢固不松动，之后再修整竹面。烧花是可有可无的步骤，竹制品如果在表面上做一些纹饰，当然会比较好看，
不过相对较为耗时，同时造价也较为昂贵，端看消费者的喜好。吴先生跟我们说，目前只做台北一家，有下订单就赶制一些，如果没有，就先做一些起来预备。平常都只做一些中小型的椅子，因为比较好做，且销路稍微好些。大部分会定做竹制品，是因为有人想收藏。至于实用性及价格，可能较不及塑胶和其他材质来得好了。与数十年前的不断赶制情景相较，竹艺加工真的已成夕阳工业了。吴龙贤师傅坐上了工作台，戴上眼镜开始他的工作。一张客户订的竹床，目前床面尚未完成。吴师傅专注地把接损的地方削好、钻洞、做记号，真是手脚并用，甚是流畅而熟悉的动作。看着吴师傅在小圆框里画上画下，一下定，一下修，一下钻，稍有不合称便进行修改。终在这埋手笔画之际，完成了一个美轮美奂的竹床。看着厅内一件一件老师傅运用巧思做出来的作品，朴实而充满艺术之美。我们何其有幸能目睹这些巧夺天工之作，不禁赞佩老师傅的执着、认真。而我们的下一代，或许还有希望在文物馆内欣赏这些作品，但却无机会体会老师傅们费尽心思为竹艺加工努力的心情了。